今天，2024年9月13日，我们要来屏东县狮子乡欣赏双流国家森林游乐区的双流瀑布与步道沿途的美景。沿路缓缓的水流跟清澈的溪水，加上悦耳的水声，很疗愈，让人很陶醉。每一次要过河的时候，你都会很快乐，因为可以在蜿蜒的大石头上跳着过去。你也可以停下来泡泡脚、洗洗脸，很舒服的。没有很远，阶梯不多，但是你会走很久，不是路况不好走，而是你会慢慢走，享受大自然的美丽。为了不要被我骗，请你看完15分钟影片，也可以揪一些朋友一起来走一遍。还有这小的小时候玩过的。对呀，好了，还没，还要照相。这个叫做什么？栗子。这个栗子我还要照相啊！啊，去啦，你快去，进去，快点，进去，快点，哎，来拍拍手啊，举举手啊，摇一摇啊！哎呀，后边来呀！啊，后边来呀！双流溪坝体改善。本防沙坝兴建于民国74年，受历年台风豪雨侵袭，造成原坝体损坏老化。后面的请自己看。顶顶地面的螺麻。哦，螺麻。螺麻你看。对，螺麻要抓去绿岛关起来哈。绿岛很多。原来螺麻是这样。对，螺麻，真正的螺麻了。对啊，哎，这里，这么深山里面有螺麻。
样子很好看。很好看哈。对啊。这样录下去很漂亮。双流国家公园，天然的涌泉水，终年流的哦，看山泉水哦，凉爽的山泉水，冰冰凉凉的。那它都没有设水龙头，整年都让它流，因为山上很丰富的水资源。你知道吗？很凉，我知道，那泉水当然凉啊，那个水资源的水它直接就出来，它根本不用装水龙头，每天都有水排出来。哦，凉哦，超凉哦，超凉。快到喽！这个阶梯走完就到喽。好了，过去一点点哈，好，好，谢谢。双流瀑布，好。哇，很漂亮哦！好，你好。哇，真的是很漂亮。
2个人去那边站着，我录影了。你的脸暗暗的。好，好就可以。哦，双流瀑布，很漂亮哦，双流瀑布。哎，好了，我们来此一游啦。好，开始回家喽。哦，对，终于完成我们的工程。对，哇，很漂亮，很漂亮。哇，这是，我有拍了，他有拍了，有了。那这个刚好就是一模一样。对啊。看完这个影片，有没有很喜欢这一个步道与瀑布呢？有没有按赞不重要，亲自来走一趟最好。因为来这里走走路、踏踏泥土、洗一洗溪水，你就会保持青春美丽、健康快乐。凉吗？凉啊！凉哈。嘿，好。我们下一个影片再见。